先把这个虾头吸一下，哇，享受啊！这一口下去真的是鲜中带香啊！环油芥末罗氏虾，这道菜食材也是极其的简单，把这个虾须、虾腔给它剪掉，里面的虾脑千万不要去剪它，这才是我们最肥美的地方。大部分的朋友们做这个会开背，错了啊！开肚的话，这个虾肉啊既不会松散，又能够入味。再用水给它冲洗一下啊，薄薄的给这个罗氏虾穿上一件外衣，煎完了以后，虾壳外面呢会有一层粉，这个汁就挂在虾的表面，一口下去太爽了。接着我们调一下这个碗汁啊，大家千万不要以为加了这个芥末以后会很呛的，其实不会的，会让这个芥末虾吃起来有点个性，有点调皮。我们一定要把芥末跟这个盐味充分给它调开它。煎一下这个虾啊，我们找个煎锅，温度也要稍微高一点，因为这个虾下去啊，咱们可以瞬间让它起壳起焦，两面各煎1分钟，大概煎到这种金黄的颜色后，我们加入2个黄油炒香，黄油非常快就融化掉啊。接着我们再加入蒜蓉，倒入调好了个碗汁，因为咱这虾表面煎完后有一层这个粉粘在上面，一倒入这个碗汁啊，它那个汁水就会吸到这个虾壳上面，瞬间变得非常美味。加入葱段，爆香它啊，丝滑出锅，真的是鲜中带香啊！先把这个虾头吸一下，哇，享受啊！既吸入了这个味道，又保证虾的完整。哇，如此好吃又美味的芥末罗氏虾，您学会了吗？笑脸哎，加班啊！